那是全小区出了名的。穿上这个丝袜，那就没谁了。我跟你说，我还写了个卡片，亲爱的，希望我们在粉红色的浪漫中再拥有一个狗宝宝。浪漫不浪漫？一会儿我就把这个给我们家大米粒儿，那跟你们说就没谁了。哎，一会儿到我们家吃元宵啊！街坊邻居们，过年好！今天是正月十五，知道我们家晚饭吃什么吗？一会儿都到我们家吃元宵来啊！啥？你们家也吃元宵啊？那咱就各吃各地吧啊！老伴儿啊，老伴儿，哎，我把你的礼物买来了，出来看看，我给你买的啥？哎呀，我哄我大外孙子睡觉呢，待会儿再说。这老太太，哎哎，张哥，你回来了，煮元宵呢？啊，我准备弄元宵呢，一会儿顺丰他们回来咱就煮。太好，你看行不？什么情况？不知道啊。不，老丫头，你咋的了？啊，没咋的。不，这是没咋的表情吗？嗯，你来一下，我明白咋回事了。啥意思？你看，元宵节前咱家不有传统吗？嗯，男人要给自己心爱的女人送礼物。对呀、啊，你看大米粒、二米粒，他都有礼物，不是吗？小米粒不是一个人吗？就没人给他送礼物。明白了，这事儿好办。那个老丫头吧。啊。这个我刚才看见田笨笨了啊，他让我把这个给你捎来。田笨笨让你给我的啊？他说是送你的礼物。送我的啊？这田笨笨搞什么鬼呀、啊？这是？不是，这男孩给女孩送东西，他能搞什么鬼啊？真行！哎，我说老东西，哎，给我买啥礼物了？快拿咱屋来，我看看。啊，不是，刚子，哎，你过来来，怎么的？你给大米粒的礼物买来了吗？我买了，在这儿呢。太好了，借我用用啊！爸，不行不行，为啥不行啊？我这礼物你不能送给妈。为啥呀？不是，你别管为啥，就是不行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你要是能买给大米粒的礼物，我送给你妈正合适，是不是？胶皮手套。不是，哎呀，就这么地吧。爸，爸，爸，不是，你平时那助人为乐的精神都哪去了？你说你这孩子。老伴儿，我来了。哎，不是，不行，我这精神您送给我妈，我妈就神经了。大姐夫，爸，哎，哎呀，来，过年好。哎呀，吵吵把火的干什么？我这孩子还小呢，你别吓着他。不是我那爸，你别，大过节的，你元宵整好了没有？都回来了，我就等你们呢。赶紧的整，好。哎呀，不差这一两分钟，你回来吧。我大姐夫啥都听我的。哎，咱们家过节有一项规定，优良的传统啊，男人必须给心爱的女人送礼物，你别忘了啊。我知道。哎，我给我媳妇儿二米粒儿买了精美的礼物。哎呀，这一定是来这显摆来了。什么叫显摆呀？我今年生意做得不错，挣钱了，给我媳妇儿买点好东西。你看啊，注意看啊，买的啥呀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，亮瞎你的双眼！哎呀，拿着看看，就在咱们门口金店买的，哎呦，怎么样？钻石的，哎呦，真好看！哎呀，老贵重了！哎呦，大姐吧，啊，你给大姐买点什么礼物？给大姐买的不能告诉你，还不告诉我？不告诉我，我也能猜出来，胶皮手套，对不对？我这个大姐夫就是太抠了，你我跟你说，大姐夫，你现在也升职了，你也涨工资了，你就不能给大姐买点贵重的呀？我买什么？我一个月就50块钱零花钱，我税钱不都交给你大姐了吗？那我就问问你，这么多年了，你每年送给大姐最重的礼物是哪一件？送给她最重的礼物，大前年我送了她50斤大米，分量最重啊。我是说最贵的钱，钱我给他，我那年给他买了一身裙子，花了600多块钱。哎，这不错，再接再厉啊！这样你好好看看这个钻石项链，哎，开发开发你的脑洞啊！哎，我进去看看我儿子。不是你的，我哎呀，你先看看，一会儿还给我啊！你就显摆吧你！哎呀，显摆，
就拿着东西气我，你知道吧？他知道我没钱。你还别说，真好看，多少钱呢？这还有发票。哎呦我的妈呀，23,800！哎呦，哎呦我的妈，23,800呀！哎呀，你还别说，这要是戴在我媳妇大米粒脖子上，那我给你亮瞎别人的双眼吧，给我吧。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，老公啊！啊，这是你给我的礼物啊！哎呀，太好了！哎呀，老公，你今年终于浪漫了一把，漂亮不？漂亮。能不能亮瞎别人的双眼？能不能？啊！我的天呀！我的天，简直晃瞎我的双眼了！大姐，这是大姐夫送你的吧？对呀。我的天，大姐夫，你瞬间在我心目中的形象蹭一下子就上去了。哎呦我的，我现在仰视你。哎呦我的天，你好男人啊！钱什么？哎，出来！哎，哎呀！媳妇儿，咱儿子刚睡着，你别浪那没有用的啊！看我大姐，大姐有啥好看的？你看我大姐，等等等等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晃着我了，晃着我了，我啥也看不清。为什么看不清？为什么看不清？因为我美丽的大姐的脖子上戴了一个非常贵重的钻石项链。看清楚了吧？哎呀，行，一会儿我的礼物不要太暗淡啊。媳妇儿啊，你的礼物我早就买好了。真的？嗯，在哪儿呢？我要告诉你，你的礼物就在大姐脖子上戴着呢，你能信不？别说那没用的。大姐你信吗？我不信，这是我老公给我买的。大姐吧，赵刚子，听见你媳妇说了吗？这么贵重的钻石项链是你给他买的，嗯，你能信吗？不是钱志峰，你瞧你那个嘚瑟劲儿，干什么玩意儿？能信吗？你不就你把手松开，那是我媳妇儿。行，我把你媳妇儿还给你，我就问你，这么贵重的钻石项链买得起吗？你送的，你信吗？我信。我大姐夫给我大姐买的，看见了吗？大家都信。我说你等会儿，街坊邻居们，你们信吗？信。哎，哎，你们怎么也信？不是，赵刚子啊，我刚才让你拿着我这钻石项链开开你的脑洞，我没让你抢我的呀。什么抢你的呀？这我老公给我买的，就是我大姐夫花钱买的。什么玩意儿他买的呀？那我问你，你从哪儿买的？告诉他。哪买的？门口金店。嗯，金店。钱什么？给我个解释吧。不是我，这是我告诉他的，在门口金店买的。行，我再问你个问题，你不知道的。这么贵重的项链，多少钱？你告诉我来。大姐夫，告诉他多少钱？23,800。就值这个价。大家伙信不信？信。信什么信？是不是看了我购物小票了你？不是，大姐，这么开心的事你哭啥呀？别回家，把你家孩子吵得起。别不回去。赵刚子，你就闹吧！你这大正月十五的，你干啥玩意儿你？大姐，大姐，你别哭啊！你现在是不是特讨厌赵刚子？我讨厌的是你。老公，抱抱。老公，我爱你。怎么的了你？太感动了。哎呦喂，大姐，你这有什么感动的呀？我跟他结婚以后啊，你大姐夫身上每个月就50块钱，他都省着花，他不舍得花，就这么攒呐、啊，23,800呀，那得攒多少年呢？40年。老公，攒了40年。来来来。来，撒开！干什么？我们这儿正煽情呢。你煽什么情？你等会儿再煽情吧，你。大姐，
哎呦，大姐刚才那个算数算得非常准。大姐夫得存40年的钱才能买这条项链，对不对？对，整40年。赵刚子，他说的对吗？对呀、啊。那我问你，你今年多大？39。你39，你攒了40年的钱。虚岁40。你就说你上辈子攒的钱呗。哎哎哎，不对不对，我听明白了。那怎么的？这条钻石项链是穿越过来的？你这神奇的项链啊！赵刚子。哎，过来，切，别在这嬉皮笑脸的，告诉我哪儿来这么多钱呢？解释，你说，解释。差点被你蒙了。媳妇儿，咱把它摘了好吗？啊，我给你摘了啊！我跟你讲，没事儿，咱过完瘾了啊，咱给人还喽。这是这样的，这个是顺丰买的啊，这顺丰买了呀，送给二米的，啊，来，二米拿着。哎你买的23800。嗯，还是我们家峰峰、哎。等会儿啊，大米，你等着，我攒钱，40年以后我给你买一个一模一样的。好、哎哎，啊，我爱你，老公。啊，造型放下，造型放下，钱顺丰你太不够意思了。哎，我站住！平时我都给你站住！哎，你个老东西，你往哪儿躲？咋的了吗？师傅，这不给人送礼物吗？给送急眼了。什么送急眼了？啊，就这礼物是你送给我的啊？咋的？你不喜欢？我喜欢不喜欢再说。这么艰巨的任务，我能完成吗？我怎么了？不是怎么了？不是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有什么任务能完不成啊？我看看咱俩给咱妈写的，我看一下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还红色，还粉红色。别拦着了。哎呀，还有啥见不得人的事儿是咋的？哎呦我的天哪，这丝袜我妈得咋穿呢？我咋跟我颜色一样样的？那我看看。啊！哎呦我的天哪，我的爸爸呀，你这任务也太宏伟了吧！等会儿等会儿，我看看什么玩意儿啊？我的岳母啊！我的岳母，你这个目标也太艰巨了。快上来！我的爸爸呀，你这目标这也太前卫了吧！哎呦我的妈呀，可丢死人了！老哎呦，我跟你说，你们这代人，我都赶不上潮流啊！我看看，你看看，亲爱的，希望我们在粉红色的浪漫中再拥有一个狗宝宝。哎哎哎！好浪漫的粉红色呀！哎呀，行了，去，老公，哎。这不咱俩的目标吗？是，这弄茶吧了这事儿啊。嗯，那个妈，您别生气。情况是这样的，我爸他弄茶吧了。啊，这个是我给大米送的礼物，刚才我爸一着急啊，还得给拿走了。啊，不是说你给写那玩意儿，你咋没告诉我？我就说你拿着不合适，你让妈受了刺激了不是吗？刚子，哎，我觉得这粉红色的丝袜。比那项链好。妈，大姐能好好说话吗？哎哎哎，赵刚子啊，我发现过了个年，你很浪啊。啊，你很浪漫、啊。我大姐夫，哎，我觉得你在我的心目中的形象，噌一下子又变了。你看变你大姐夫变形金刚啊。你太浪漫了，人家没准备好。哎呀。哎呀，你你要浪漫，你不得有点惊喜吗？那我怎么浪漫呢？你别说了。行，那个爸妈，没别事了吧？那对对，没事了啊。那行，那我们两口子煮元宵了，好吧？煮元宵好，进来进，煮元宵好。哎，我想起来了，老东西，你不说你送给我个红围脖吗？搁哪呢？他在这儿呢。这妈，我跟您说啊，刚才我爸以为没人送我礼物呢，然后就把他送您的礼物都让给我了。对，这回事啊，都怪我，我刚才就不应该要这个礼物，让我一要都给要乱套了。哎呀，行了，下次长点心吧啊，没事了。还是我爸疼了老姑娘哈，爸，其实刚才我根本就没郁闷。我就是有点纠结。不是你纠结啥呀？田笨笨和王小倩都送我礼物了还有我那些同学们，他们都送给我礼物了。你看，送给我这么多的红围脖。哎呦，那你纠结啥呀？啊，对呀，那我
我就觉得吧，你说这么多的红围脖，你说我这脖子往上一戴，你说我还能抬起来了吗？这孩子那纠结啥呀，你呀这一个红围脖代表一个祝福，你一天换一个，你不就天天幸福了吗？对了吗？不对，我觉得要幸福的话就要跟家人一起分享。2018我最大的愿望就是让我们这个大家庭日子过得红红火火，一切都旺旺旺。好好吧，这样吧，我就把我的围巾送给你们一人一条。来，好了妈先戴上。来，老爸戴上。二姐来戴上。啊，有没有我们的？必须有啊。来，哎呀，哎，我大外甥。谁是你大外甥？他爸。来来来，来妞妞。谢谢小姨。哎，哎呦，还有我们的呢！哎，必须有！谢谢，大